清理冰箱了。演员太太，你好。哎，你们好，你们要不要来一个西瓜？好大的西瓜！这么大的西瓜送给我们，怎么好意思呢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因为亲戚送了很多给我。啊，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真是太好了！快到发薪日了，妈妈只能买便宜的点心给我吃。废话少说。洗洗西瓜，洗西瓜，好洗重洗西瓜，洗西瓜。妈妈要吃住啊！小葵有西瓜，西瓜你看，你看，妈妈快点来吃嘛！不要着急嘛，冰凉了以后再吃。对了，放冰箱。蔬果室都塞满了，冷冻室、急冻室也不行，最后是冷藏室了。糟糕，找不到地方可以冰西瓜了啦！冰箱也跟壁橱一样塞满了吗？别说那种讨人厌的话。那怎么办呢？反正不用那么急着吃也没关系啊。我今天就想吃冰冰的西瓜，今天就想吃了。冰冰的西瓜，冰冰的西瓜，你明白了吗？既然这样的话，小心也来帮忙清理冰箱里的东西，怎么样呢？可是我要带小白去散步才行啊！那就这样了。如果想快点吃西瓜，就来帮忙。真是伤脑筋啊！妈妈，这是做什么？要先把冰箱里的东西偷偷拿出来，再用保存期限来分类。不听！不行，等清理好以后再吃。小气鬼，我看保存期限还有1个星期，所以这个还能放。那我也来帮忙吧。这个危险，所以不能吃。等一下，那个才刚买耶，不要用你的喜好来分类了啦。植物奶油也还能放。这罐沙拉酱是什么时候买的？糟糕，半年前就已经过期了。放进不要吃奶香吧。可是还剩下很多哎。因为放在里面一直忘了拿出来。3个月之前，这个也超过期限了。这个也是。每罐都只用了一点点。还有这瓶。为什么会买这么多一样的嘞？真是糟糕的主妇啊！怎么会是一样的呢？有凯撒酱、和风酱、意大利风味、中华风味，可以享受各种不同的味道啊！买来一个很快就吃腻，然后再买一个，所以冰箱里就塞了一大堆，的确是美牙风格。塞在冰箱最里面就会不小心忘记了嘛，难免啦。看样子还能找到很多别的哦，美牙风格。都说了没有那么多啦，连豆腐也还没有到，期限到今天为止，放进马上吃的箱子吧。真是的，为什么会忘记保存期限呢？因为特价就一次买了好几个，所以没用完就不小心留下来了嘛。又出现了美牙风格，你很啰嗦哎，快把东西整理好才能冰西瓜啦。不能吃了。不要吃的为什么有这么多嘞？为什么？不要说了，要快点把西瓜冰起来才行。好啊，那么现在要开始切西瓜喽。晚餐以后就可以吃到冰凉的西瓜了。冰冰了耶！看起来真好吃，不要冰也没关系，马上来吃嘛，现在就吃。不行，人家特地送给我们的，一定要好好品尝才行。好了，总算放进去了，可是还能放的就放不进去了。蔬果室和冷冻室也仔细检查一下，这样就能放进去了吧？反正只要吃了西瓜，冷藏室就空出来了。今天就整理到这里为止吧。这就是问题，一直往后拖延的美牙风格，然后冰箱里就会堆满了过期食品，这就是美牙风格。
说的也是，一直往后拖延是妈妈的缺点，对吧？哎，那是刚买不久的苹果汁，为什么不先喝快到保存期限的牛奶呢？人家是特地把牛奶留下来，好让爸爸洗完澡的时候喝嘛。哇，小新真的好体贴哦！你明白了吗？什么？我不明白了。这些饺子是什么时候的？好奇怪的日期哦。又有一袋剩下的饺子。这包饺子都还没开封呢。还有吗？这个也已经过期了。哎呦，冷冻食品要全部拿出来吗？明天再弄吧。你不要多嘴，今天我不想再听到你批评我什么美牙风格了。不要吃的变得更多了。还有，马上吃也有那么多。蔬果是也像这样吗？不会啦。真的吗？蔬果是每天都在用，我想应该没问题啦。最下面也要仔细看吗？最下面，来，这个白菜也该拿出来吃了。这个用报纸包起来的东西是什么啊？完全没有印象。不记得就表示是很久以前的咯。小新，你拿出来看看。妈妈自己拿了。拜托你嘛，我会切一大片大西瓜给你吃哦。真拿你没办法。不用那么夸张吧，我这个人很重视形式嘛。捏的感觉怪怪的。不要朝我这边啦！哎呀，抱歉。那不是。我的小姑姑怎么搞的？对了，暑假刚开始的时候，好热。对了，把小姑姑冰得凉凉的，屁屁应该很舒服哦。我聪明呢。结果就一直放到现在嘛，小新。我的风格。不准把内裤放进冰箱啊，而且还是穿过的。包得好舒服哦！发薪日之前居然还能吃大餐呢！来，爸爸，洗完澡喝一杯。好啊！让我来帮你倒吧。谢谢你喽。有什么好事吗？晚餐吃得这么豪华。饭后甜点是冰西瓜哦。西瓜，请慢用。谢啦。还是这个？不对吧？是啤酒才对，想也知道嘛。保存期限快到了嘛，先把它喝掉吧。今天是马上吃的日子啊！是这样啦。原来如此啊！既然是这样，我当然会帮忙啦。要再来一杯吗？剩下的你喝了。马上吃的日子啊，很不错嘛。好，演员家绝对不能浪费食物哦。哇！其实我们家已经浪费很多了哦。没什么啦，来多吃一点啊。好，我要开动啦。西瓜怎么办？我吃不下了。不用急着吃也没关系了，真的好饱啊。